好越出来，不然平常是不好修。对啊，啊，我假日是 OK 的。桂香，你现在是护理长了。来，要不要做个护理长？是地下总司令，他在地下室啊，他最年长。现在当个你上老啊？哇，当然不是我。做上久吧？哦，做比你较久诶。哇，真假？你做十年超过啊？我怀疑八十八年，八十几年加诶。哦，那更是。有点干不掉他了。哦，算了，不用。他是。从无到有就是他了。哦，系统，无到有。第二把交椅，到你了。啊，四月份有什么行程吗？要预约，现在赶快啊！一月
了差不多后半年，至少胖了5-6公斤。那问题是他吃什么吃那么多？哦，他是说他同学有人不想吃便当啊，然后有多了便当，他就吃两个。啊？啊，我们家是很 Q 型，如果说是两个便当，他真的是会全部吃光光。不会像我这样两个便当，我可能会挑菜吃，你知道吗？饭一定不会吃。对啊，没有啊，全部吃光光。我说后半生你不要再做这种事，把自己胃口养养的变胖。对啊，不要养大比较好。那他们还没有吃宵夜？我们家都没有吃宵夜习惯。他们如果吃宵夜，很容易中毒。更胖。他的宵夜有可能就是饼干拿起来啃一下那种，不是那种，他爸爸才会哎，然后就有人从房间走出来说。哎，爸爸，人家煮什么啊？我讲进去好不好？哎，我们家老大啦，我们家老大就是，他就说他不会吃多，但是他看到人家吃，他一定要吃，他还想吃一点。对，但是他只会吃个几口。所以你有时候问他说，哎，你爸爸都有压，会讲压，然后他要跟你说不要。然后我们买了吃了，他看到他又要吃，还要吃。他说他不吃亏啊，你在家我哪不拿钱？他不吃亏。虾泰文拢叫拢港味，拢港味。嗯，大家拢港味。你看，你看那泰那泰文那些泰国吃都一样。都一样吃。看起来都一样。拢港味。啊！带手机。刚刚那边也有一群韩国人在那边吃菜。韩国啊。他们在那边。吃不吃饭的啦？对，我们在这里吃。台湾的。台湾啊。这是个炸弹。
这个才是这个我们有养生餐嘞，哇，对，这个我们一定要很新鲜。